但我这边有看到说，那个律师李正华说，只要就是说下一次的庭讯，蓬皮可能会回来，但是只要指挥中心准许返国居家隔离即可，所以庭期定在12月底以后，会敦促蓬皮回国。这是我看到一个最近今天的新闻吧，指挥中心说，因应春节返台要放宽居家检疫，然后说要调查人数。反正就是说，未来可能会朝向，因为疫情稳定，可能会开放居家检疫或是检疫的天数缩短，然后判对防疫影响最小的情况下，提高返台的方便性。这个部分的话，会左右蓬批你回来的决定吗？当然，我回不回去的因素很多。我当然想回去啊，我当然想回去好好的揭发论文门嘛，不然我前面那么多动作是干嘛呢？而我这一次之所以出来，也不是逃逸啊，因为我出来之前根本就没有什么法庭开庭的这个时间表，那没有啊，我只是要出来，把小孩子托孤嘛，送到我的亲戚家，然后让这个哪天我如果那个跟陈文成一样啊，变得文成差一个字，那至少有人可以照顾嘛，对不对？所以我这趟出来很大的目的是这样子，我不要让我的孩子因为他的父亲坚持公平正义而受到不公平的待遇。好，同时很重要的是，我要出来打一下那个非高端的疫苗。所以也算是逃逸的一种啦，逃避疫情嘛，因为你要逃避台湾正在发生的疫情，所以逃到美国了。好，对，然后居无定所也是事实嘛，我一下跑到芝加哥去演讲，一下跑到洛杉矶演讲，一下跑到旧金山演讲，接下来还有很多地方会去。那如果要比照孙中山的话，或者比照孔子周游列国的话，我还应该去很多地方，应该去英国伦敦嘛，看一下蒙难的那个地点，跑一下新加坡，跑一下香港，对不对？才是真正的自比孙中山嘛。所以我当时离开的那个情境是完全跟这个出庭没有关系。我离开台湾之后，台湾就开始封锁，就14天加7天，那我回不去啊。这第一个，还集中隔离，对不对？那第二个就是开始密集的停息都来了，所以这个哪个是因，哪个是果？那将来很多，其实你知道这2天好多人透过各种管道跟我讲，99%，除了李正华以外，其他的我所有的朋友都叫我不要回去。李律师是一直勾引，你知道，他就是那种不会啊，没有，他还到现在还相信说，这个李正华律师，他到现在还相信说，黄伟跟姚念慈哦，他们应该只是说对法条的不懂啊，所以应该跟他小以大义，跟他讲说法条哪里，他应该会这个改变看法。我说你别傻了，他们做这件事情出来的所有的动作剧本，到几分几秒的时候要掉头走，这都设计过的。他说不会吧，看起来是当场。我说他说可能是我当时讲的某一句话，他觉得不爽，所以他就走了。我说那你就错了，我们俩争执不下。好，各位观众朋友，你们可以判断一下，就是你觉得这场戏是这个审判是一个就是样板戏没有 say 过的，对啊，还是说这每一个情节在什么时候要做什么事情都是讲好的？我绝对不相信这个庭事就是啊随便你开。好，我们现在就来调查一下，到哪里觉得这个是一场安排好的样板戏的，帮我们加1啊。如果觉得说这一切就是法官突然心情很不好，然后拍桌看一下手表离开，帮我加2，一切都是事发突然的。我们来看看，等一下哪一个比较多一点。不过我刚刚讲到说，另外一个律师张静说，算是国父孙中山当年流亡海外，也是被满清政府通缉，所以现在彭中山嘛，对不对？就是也是要蒙难，但是现在看起来是要推翻独裁吗？因为当独裁成为事实，革命就是义务。我找到彭批之前出庭，你看后面就有一个智慧革命，所以你现在真的是有一种那个当年国父的感觉出来了吧？啊，我不敢自比国父啊，因为国父革命每到个地方就娶一个老婆啊，然后金玉姐在旁边吗？听说他还是就是因为在旁边我才这样讲。听说还是什么萝莉控啊，这个词我还是跟中年晃在那个政论节目中学来的啊。那不懂的观众朋友去查字典，我怎么敢自比国父？这第一个，对不对？第二个，国父有一个很有钱的哥哥，
他才可以这样子去到处跑。我哪有啊，对不对？我街头艺人这个晚景凄凉啊，我哪可以自比国父，对不对？然后第三，倒是有一件事可以比啦，就是国父不是10次失败第11次才成功吗？这个精神可以学啦。对。第4个就是国父用这个武力来起义这个勇气跟这个魄力可以学嘛，对吧？台北虽然没有武昌这个地方，但是有武昌街啊，对吧？所以还是可以学嘛。那当然，当独裁成为事实，前提是独裁成为事实的时候，你除了革命以外，你没有任何的选择啊。这革命有很多啊，你有宁静革命有纸上革命，有网络革命，当然也有街头革命。总之，革命是一个形容词 ，revolutionary， 这是一个代表不合作或者抵抗暴政的一个决心嘛。所以我觉得，当然接下来我所做的每件事情都是革命式的做法呀。对，我到处去演讲，然后题目是蔡英文的作弊人生，这一切就是一个划世纪的革命性的做法。所以我觉得所有台湾追求公平正义的人都应该做这种革命式的突破，不可以做一只甘受宰割的牛羊，不能够自己把自己双手反绑。因为当人民放弃了他的权利的时候，就是独裁开始的时候。台湾好不容易前仆后继，有多少人牺牲生命来换得台湾今天的民主，结果呢就被一个人给毁了。我觉得稍微对台湾的民主史有一点了解的人，应该不可能就这样就算了吧。对，因为看到这个，我现在画面上给大家看的漆在墙上的，或许有些人忘记了，但我帮大家提醒一下，这是在立法院的墙上，这是在2014年太阳花学运的时候写的，当独裁成为事实，革命就是义务。大家想想看，2014年到现在2021年，哪一个年份你会觉得这句话比较贴切？但当初说要革命的这些人，如今又在哪里呢？接下来要给彭丕，也给大家再看一段这2天，除了说彭丕被拘提，可能准拘提啦，就准备要拘提这件事情是发烧以外，另外一个也是光是在中时电子报的这个把它截出来这一段的质询，结果呢，好像1天之内50几万的点阅，大家都瞠目结舌了。这个是不是独裁的政府下面产生的产物呢？是不是有激情的塔绿班的演出呢？我们先请彭丕跟大家一起来看一下这段影片。这一段影片虽然有些人看过，但是再看一次还是瞠目结舌。4个坚持你完全不敢讲，我怎么不敢讲？我台北市长不需要给你当小学生教，你就不敢念。他说的跟他做的一样吗？党政军退出媒体是哪一个政党的政见？如果你不敢念，我来讲我以为就因为他这个废话不想念了，我大家教书了，我是要叫你改。台大教授就很了不起吗？你只是让人家看不起台大教授。你这种行为，我来讲，你不要得罪一狗票台大的教授，我跟你讲。我是今年10月10号，蔡英文蔡总统讲的10个坚持，然后柯文哲柯市长你就说废话，他讲就是台湾价值，我们讲就是中国同路人，对不？你有讲完的嘛，对不？内容其实大家都一样，讲的内容大家都一样。来，下一页，来这个简单的影片放一下。蔡英文总统讲话的实质内容其实跟我们平常在讲的，我觉得没有什么不一样，只是说我们常常会觉得不服气的，就是说为什么他讲就是台湾价值，而我们讲就是中共同路人。对，你第一个讲，他讲的是废话。你说实质价值，你也都有在讲，他讲就是台湾价值，你讲就是中共同路人。下一页，我希望你现在站在你的位置上，把10月10号总统讲的4个坚持，一字一句不漏的讲出来。第一点我们要坚守。我告诉你，你既然讲说他讲的是废话，你也都在讲，你把他的句子一字一句的把它讲出来，念出来就好了。我跟你讲不要浪费我的时间，你办得到办不到？你说的废话，你敢不敢讲啦？我怎么会不敢讲？好，来，时间开始。第一点是这样的议长，时间暂停。我今麦刚刚要求伊一个代志，议长，我刚刚要求伊把这4个坚持念出来。伊若浪费时间，我就无在我的盖公这，我只要他讲4个坚持。没有，你既然认为他是废话，你把它念出来。不是，我跟你讲
这里面1、3、你4都他讲废话，你为什么不敢讲？我怎么不敢讲？你怎么都跟我好？那你开始念。好，这一段很长了，但是因为我很想听彭批的观点，所以我就不全程放完，大家可以在网络上找，特别放前面那一段，是让大家觉得有头有尾，去了解到底这是一个什么样的脉络。这是一个台北市议员在咨询台北市长的时候，因为不讲蔡总统所谓的现在大家很流行蔡语录4个坚持，那就很糟糕，你就要必须跟总统道歉。那里面他讲到几个点，台大教授很了不起吗？他讲了一个是柯文哲，现在一个台大教授也在我面前彭文正，柯文哲只是讲蔡英文讲的是废话，我还要被电成这样子。彭文正教授是讲的是蔡英文造假，这个我现在觉得说，难怪你会被拘提，难怪你要被通缉，这是非常严重的事情。这感觉起来，我真的觉得看到这样子的绿卫兵，我们真的是活在独裁的时代吗？哎呀，柯文哲刚刚说你不要得罪台大教授，会一狗票台大教授跳出来，现在就跳出了一只狗啊！但我现在还是台大兼任教授啦，基本上不是台大教授了不了得起，了得起了不起，不以人废言，不以言举人嘛。你要看他讲的话有没有道理。今天蔡英文蔡同学在我眼里，你更不用讲那些废话，什么4个坚持，我连看都懒得看，你只要一个坚持就好，坚持不诈欺，这样就好了。你先做到你坚持不诈欺不诈骗。这样就可以了，其他都不要讲。你这句话跟柯文哲讲的很雷同他说你做的跟讲的又不一样，这个根本就是也是诈欺的行为啊。对呀，所以你只要不诈骗，这样就好了，你其他都不用讲。当你从头到尾都在诈欺的时候，你4个坚持不过就是另外一个诈欺行为嘛。而且柯文哲讲这句话很有道理你做就台湾价值，我们做就中共同路人，这很离谱啊，这真的非常离谱。今天民进党只剩下一招连3Q 这件事情，连罢免陈柏惟这事情都可以把它扯到都是中共的阴谋都可以扯到说陈柏惟把他留下来就是留着台湾价值。请问你台湾价值要怎么衡量台湾话讲得很好，就叫台湾价值吗？那每个人讲各自的母语，我讲客家话就不是台湾价值吗？台湾价值就是台语讲了简单凳叫台湾 gay 蛋其他东西都是假的。这些台派也好，你们有没有搞清楚？你们这样搞下去是把台派最后的香火都给熄灭了。台面上这种人不是那种房客呛人家嫌人家钱贵，然后还有要不然就是这个肇事逃逸的，要不然就学术诈欺的要不然就是这个什么，反正这些奇奇怪怪的人，如果一字站开，就是今天所谓的台湾价值的代表。你下次选举还要选吗？下次选举的梗图，我看人家都已经帮你做好了。所以今天如果你真的是在维系台湾价值，或者你是民进党的死忠，你希望看到民进党推出来的代表人物是这种人品的人吗？你们再想清楚好不好？我们当讨个对罪好不好？对，刚刚彭批讲到了选举这件事情，我先讲刚刚简舒培这么激进的言论，然后当然这2天社会上的舆论也对他抨击的非常多，否则不会说1天之内就50-60万，这还是单一个频道的点阅大家都觉得瞠目结舌。不过也有人分析说，简舒培这个也不是突然起意，这也是安排好的剧本。因为这个插播讲一下，因为他真的也是在拼选举。有人分析说，大安文山最近口译哥不是说要回去也大安文山选，那跟简舒培同一个地方嘛？那口译哥大家觉得说形象很好这可能会抢很多票。可能简舒培紧张了，我就拥抱了一些非常非常小的，反正议员是多席次嘛，我只要巩固这个深绿的票源，这样我就稳上了。所以有人会觉得说，现在选举制度也蛮不健康的，反正我只要拥抱这一小撮人，然后我讲一些很辣、很激进的话，反正有人相信就好了，其他90%人讨厌我也没关系。彭批，你会觉得这个也是？他到底是意识形态上面真的就是觉得你不讲总统的话，不信服总统，你就是一个中共同路人，还是说他有一些选举的谋略在里面？我倒是比较看这样子，就是今天这个4军统帅他已经大权一把抓，你看他其实好几步路在铺。一开始本来想要修宪，对，变成内阁制，然后继续以这个多数党党魁继续掌权4年到8年。后来又觉得说，是不是县市长、立委跟总统同步选举，然后又可以多延个2年？
他处心积虑的在延续他的影响力，目的就是他知道他下台的那一天，2024年5月20号，万箭齐发，别人不要讲，我跟我周边的这些律师跟朋友会一起去告他的案子，至少有10个。我说的话我做到，我绝对不是这个空穴来风。就算我被你成文成调，我周边的朋友跟我周边的这一些伙伴们，他们会带我出头，你放心。所以蔡同学，你2024年你5月20号，你等着传票接不完。所以他现在希望把这个日期延长，他想要拖，能拖一天算一天，所以他想要延续他的政治生命。好，再来呢，他要做的事情就是他一把把民进党党内过去笑国民党，说国民党是一言堂，现在反而到了国民党的党内选举是那个互呛，对不对？张亚中、朱立伦两个人在那边互斗，然后旁边人在看笑话，然后就互斗。民进党内是一个杂音都没有，你就知道这个党变成什么样的党。然后他现在呢，民进党党内当年最可贵的就是他有个初选机制啊，虽然什么人头啊、买票猖獗，但你至少有一个初选机制。现在连初选机制都没收，只有个资深党员陈茂松有一点点这个良知，其他人都不讲话。这是民进党，这是当年那个号称草莽的民进党吗？为什么要掌握6都市长提名？因为6都市长是通往总统大位的门票站，所以他把这些人掌握住了以后，接下来不管谁出头，他都可以在后面垂帘听政。这就是今天台始皇。所以你看亚洲周刊把它加上这个慈禧太后的衣服是真的是高瞻远瞩，这个很早就已经看洞悉这样的一个布局，所以难怪这个童清峰的这篇文章可以得到这个所谓的亚洲普利兹奖啊的这个亚洲新闻卓越奖的评论类的第2名。所以今天如果各位不管你是蓝是绿，你走出台湾，你去看看整个亚洲或者世界怎么看台湾，你可能会有不一样的看法，绝不是你想象的那样。大家觉得台湾好棒棒。最近不是有个亚洲竞争力评比啊，这个整个竞争力评比吗？台湾不是排什么第8吗？你不要，然后就大家觉得好棒，台湾第8。你仔细去看看，属于政府的部分，全部都排在很糟糕的那个名次上面。然后司法排25名，对，你去看啊，经济表现还不错，是因为去年 pandemic。有些国家像香港、像美国，他们大量的这个退步，他们大量的退步是因为他们的这个经济比重当中依赖这个进出口，或者是依赖服务业跟人与人连接有关的比例比较高。那台湾出口的很多东西是因为它都是电子零件、电子产品，所以跟人与人的连接比较低，反而受惠于所谓的疫情带来的一些网络通讯设备。所以我们的经济表现相对于那些衰退很多的人感觉上比较好，那是因为我们的产业结构的关系。你举凡去看看跟政府有关的东西，我们全部都在退步。司法排名25，结果司法院还出来这个说你看我们司法很好。拜托，台湾的其他东西属于民间经济力量跟民间力量大概都排名在10名左右，你的司法25名，你竟然可以沾沾自喜。所以你可以知道说，台湾其实今天是一个很好的地方，但是大部分是被这个公权力机关给拖下去。所以大家可以仔细去看看，你看一个东西，这明明就是一个台湾应该心生警惕的一个评比报告，就被台湾人拿来做，被台湾的这个国家机器拿来做逆向的操作，还可以唬别人说你看国际间都肯定台湾，这真的是理盲到了一个地步啊！所以我说，台湾这样搞下去不是蔡同学这一个4军统帅到底做几年的问题，他会把台湾的人民的智商跟台湾的整个这个知识水平整个普遍的拉低。所以我还是奉劝所有的这个观众朋友们，或者是我们的国民，不管你支持蓝支持绿，要把眼界放宽，要看看国际间在做些什么，不要把头埋在沙堆里。对，而且刚才彭秘这一段话真的是掷地有声，而且我今天也发生一件事情，就是全国的公家机关刚才因为讲到公权力这件事情，全国公家机关降半旗是为了悼念陈忠诚的这个不幸往生的这些死者。那今年其实已经降了2次的半旗，包括先前在火车出轨案的时候也降了半旗。我这边会觉得说，
这样办起好像是这是全国大家哀悼的悲剧之外，可是呢，你带头这样办起，你是不是也应该去追究一下相关的根深蒂固这些公务结构里面，为什么会导致这些悲剧的责任？这一部分不是说你说去哀悼就有用的。但是呢，在降半旗的同时的瞬间，今天蔡英文也上香致哀啦。可是晚上这个画面要出现了，1000人场地，像在办演唱会。刚才讲到陈柏惟3Q，今天晚上要办一场大型的，你说是要保他的位置的造势晚会，或是说演唱会也好，就在降半旗的同一天，在明天要投票的，就是要罢免投票的前一天。刚刚老师有讲到说，很多的台派现在在拥抱，或者说觉得抗中保台，我们反正就自己人。我也看到前2天，包括了独派大佬辜宽敏也带着一些独派的人士出来说，一定要挺住台湾的价值啊，挺住3Q 等等。这个感觉起来，现在好像是说理盲这件事情是真的在发生。反正我只要我这个。因为3Q 这边他是抗中保台嘛，所以他是我这边的人，不管他立委表现怎么样，我都要支持他。像整个蔡政府要不然我要去支持国民党吗？要不然我要去支持对岸吗？反正呢，不管蔡政府怎么样，我们都要挺他们，挺到底。现在感觉起来好像是你必须要去选边站，而去不管事实到底是怎么样。首先，台湾价值是等同于肇事逃逸吗？台湾价值是等同于赌博吗？这个是台湾价值吗？如果这是台湾价值，我放弃，我不再坚持台湾价值，因为我觉得 it's a shame on me， 这是非常非常丢脸的一件事情。今天一个政治人物的基本的属于品德上面的事情，我们的大佬们，你们真的不坚持吗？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台派执政都是一些贪污的、肇事的、逃逸的。这些人，你觉得这件事情对台湾有任何的意义吗？这样的台湾价值有继续保留的必要吗？我在沉痛的问你们，这是我们所念兹在兹的台湾价值吗？就不要污蔑了我们台湾不是只有你们这些人在守台湾价值啊，所以台湾这个社会现在面临一个最糟糕的状况，就是党同伐异。其实蓝也是这样，绿也是这样。党同伐异的就是非我族类，其心，你知道，就是必诛啊！反正不管怎么样，我一定要想办法来追杀你，是一个这样子一个没有是没有非的一个情况。我说今天有2件事情，我是100%赞成要罢免陈柏惟。我第一个事情就是，台湾真的不需要党意代表。如果你是党意代表，那请你回你的党去当党代表。你今天是民意代表，站在重大的事情上面，你有没有真正捍卫台湾价值？台湾价值就是你要怎么样让台湾人有免于恐惧、免于死亡的自由。你的所吃进去的东西，你所打进去的东西，这些东西你有没有站在一个民意代表的立场去替人民的健康把关？这才是台湾价值。爱台湾，你有比我爱吗？爱到你看这个沦落街头当艺人，对不对？我跟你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因为我坚守台湾价值，我看不过去台湾价值在这么多年来有这么多人前仆后继。用生命、用这个身家，用黑名单在海外回不来，去推翻了这个一党专制，然后让台湾今天可以有一个2党或者3党的这个选举，一个多党的平衡。而这一些牺牲的这些大佬们，传承给你们现在在台面上的这些政治人物，你们传承是台湾价值吗？你看清楚你手上拿的这个满手鲜血跟这个满手污秽。你手上还有半点的台湾价值吗？所以我说陈柏惟在第一件事情是不合格的，他不是一个能够代表民意的民意代表，充其量只是一个莫名其妙的民进党的侧翼。第二个很重要的是基本的人品问题啊，你撞到人你逃逸，这等同于你弃置于那个人的性命于不顾。这样的事情的这样的人还可以进入政坛，还可以当民意代表吗？你给下一代什么样的一个教育负面的示范？这些支持陈柏惟或者陈柏惟只是个代名词，这些支持所谓你想象中的台湾价值的人，你们的台湾价值这么不堪吗？对，刚刚彭碧有讲到台湾价值，而且讲到说这个是很多的民主先辈，他们可能在海外，或是说当初牺牲去坐牢换来的。那最近还有一个话题，就是说这些当初可能牺牲坐牢的前辈们出来讲话了。
甚至是讲到了我今天看到的施明德，他特别讲了他先是他的太太，然后接着是他点名了2个人，一个是谢长廷，一个甚至苏贞昌今天也对号入座跳出来。总之他是说，当初美丽岛辩护的律师团这些人，好意思讲说你们是为民主自由奋斗的吗？我们要问谁是特务吗？还是要问谁不是特务？他认为这些人没有当初在庭上去争取过民主自由，他们只是律师做他们可能拿钱办事该做的工作。我姑且不论他这一段话的表述是不是真的合理，那毕竟他是他个人的感受跟发言。不过他讲到了一件事情，我觉得蛮离谱的是，到现在为止，所谓的促转会啊、促进转型正义啊、谅解啊、要揭秘啊，他居然是没有去受邀，可以允许去看这些过去的资料，反而他说跟他同期的陈菊这样大官啊，早就看过了，还有其他可能比他晚的都看过，甚至野百合学运时代的都看过了，施明德不能看。这我就觉得真的是，因为难道是换到现在的状况是施明德没有台湾价值了吗？施明德莫里是我少数尊敬的拿自己的生命实践理想的人。我看一个人值不值得我尊敬，在台湾的政坛上，我举例，我说如果你问我一个人，我1秒钟都不会考虑，我会讲彭明敏。他可以享受荣华富贵，他可以在蒋经国吹台青的年代，只要稍微低个头，板凳不要坐1/3，板凳坐3/4，他都可以登大位。但是他坚持讲实话，所以你看，当他说台湾如果不解决这个一中问题，接下来就会被联合国逐出来。他说话说完不到半年，台湾就被踢出联合国。对，那后来逼着他要流亡。另外一个我值得尊敬的人就是施明德，他用他人生的大半25年的黄金岁月在牢里度过，为了他的坚持的理想。最后关他的狱卒拿着蒋经国的特赦令，跟他说你只要签下悔过书，你现在就可以走出大门。他选择把那一张悔过书当场在狱卒的面前撕掉。他的一句话也影响过我很深啊，他说承受苦难易，抵抗诱惑难。那像这些人，不管他这一生当中，他对于很多的政治立场，他所选择的每一个议题的走向方向，是不是跟大部分人都合，或大部分人是不是买他的单，这个我觉得是另外一件事情。这就是每个人可以有每个人的立场，但是一个坚持为他自己的理想，愿意这样子牺牲的人，是值得社会敬佩的。如果今天这个国家对这样的人还不能够还他一个公道，甚至连他回去看这段历史的这个权利都没有，那我们在转什么刑、什么正义呢？你只不过是在转，把你的对手国民党你看不惯的东西，把它修理修理，然后据为己有罢了。我也赞成，我非常赞成转型正义，我非常赞成党产应该要清清楚楚的交代。就我讲的是国民党啊，当然现在的民进党也是一样。那在这个转型正义的过程中，难道你要转的只是自己的对手，你的 rivals， 借着转型正义来清算你的对手吗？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不要转吧，不要浪费人民的钱，也不要这个消费人民的期望。所以这个廖北亚事件很赤裸裸的告诉了我们人性。所以耶稣在最后的晚餐当中，你看他这12个门徒，他一个一个交代，他一个一个都说你们最终都会背叛我。有人在鸡叫之前呢，有人会3次不认主啊，然后有人会这个他把每一个细节都讲得很清楚。为什么在他最后的遗嘱要交代这个？我个人的体会是，耶稣在活生生的教导世人一堂课，就是人性充满背叛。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可以看到以古讽今，今天有很多的政坛上的现象也是如此。你去看看我们当年因为那些前仆后继真的被坐牢被关的那些人，而因为这样子而获利的这些人，今天90%都已经变节了。我的变节不一定是说他是不是在民进党或离开，而是他对于他当年这些美丽岛事件的这些人，
他们所牺牲生命换来的那个忠孝节义的那一个精神，这些人已经荡然无存了。所以我对于这些人当年是不是廖北亚，其实我没有太大兴趣。我要讲的是，当年党国的那个特务中间的特务就是蔡英文，你就是民进党的党主席、四军统帅，你就是那个廖北亚中的廖北亚，你有什么权利去跟别人讲什么民进党谁是廖北亚，谁不是廖北亚？所以这个社会，可以光天化日下，荒唐到这个地步，那你也只能说，那些1450，那些817，你们要把这个国家带往那一个没是没非的境地，那这个后果，可能恐怕要你跟你的子子孙孙来承受。这个刚刚彭秘讲这一段，我来补充一下，施密德还有讲说，为什么我同案被告陈菊早已看完他的档案，到现在还不准我看档案，是因为我关太久太卑微，还是因为他关大妈？然后野百合学运时代也优于施密德的顺序。不过今天苏贞昌，我特别最后一点时间，我要特别讲他回应的施密德这句话。刚才讲到说以古奉今，听起来很讽刺啊。他说，当年我们这些辩护律师起云都非常年轻，有家有小。国民党放话说，谁敢为叛徒辩护，谁就是叛徒的同路人。但是我们还是勇敢的登记军法辩护，站上军事法庭。谁敢为叛徒辩护，谁就是叛徒的同路人。那放在现在，这听起来是很讽刺。他们说，哦，当年我是美绿岛的律师，我为了民主自由辩护。可是他们现在看起来正在福音过去，他们认为是加害者，或者是认为是压迫者，他们正在做这样子同样的做法。那历史真的是每每都让人家觉得太过相似了。我觉得这个案子让我们想到的一件事情，就我们看到的历史是真实的嘛。今天像谢长廷这种，因为台湾民主的这个演进过程中获利，还被认为是一个民主的斗士，今天掀出这么不堪的过去，那像这样的人在美丽岛辩护律师当中有多少个呢？在这个民主的路上，所谓我们看到的民主的斗士，有多少人其实只是临时演员呢？这件事情反倒是让我觉得真的是人性非常吊诡的阴暗面啊！所以他就回到我觉得我在走论文门这段过程当中，我一直告诉我自己的是，我们所顾念的是看不见的，不是看得见的。看得见的是短暂的，是假的，是虚伪的，看不见的才是永远的。所以施明德也好，还有很多台湾很多默默无闻的追逐、出钱出力追逐台湾民主自由的朋友们，不要沮丧，因为我们做的事情是在为历史做见证。我们是在，我把那句话给了请李正华跟张静律师，给了姚念慈法官跟刘成武检察官，说要以良知做见证，对历史负责任。如果你看的只是眼前这些镜花水月，眼前的这一些荣华富贵，它是转眼成空。所以我要奉劝的这一些，不管台面上的人，或者是这些掌握权势的人，你要坚守的是什么？你要留下的是什么？对，最后这个彭批这一句大哉问，也请大家好好的想一想，或是说，正在看论文门的这些官员们，或是说当局者们，你们也可以好好的想一想。